下一期呢，会跟大家分享阿仔在这个老家，对于他来讲是新家的一些情况。可能还会带他去见刘叔叔，因为他的那个脐疝的问题，会带他去看一下刘叔叔。虽然舍不得，但是今天必须要走了，因为家里的猫，婷婷姐放假了，没人照顾，而且这边也办不了事情，所以决定今天回去了。外面的东西全部集中在这个阳光房放着，土的话全部都。喂，你一来就搞破坏。好了，那我们出发吧，走了。回家了，走。行了，不睡这个垫子啦，舍不得。你还不想走啦？走了，真的走了，这回。要再玩一下再回家，真乖。晕车，这个小孩子几天没回来了，门口全是包裹。来了，真乖。好了，玩去了，去找乐乐了，去了。快点。呀，胖胖，娘娘，啊，回来了，刚好饭饭吃完，回来的真合适。爸爸，毛毛呢？毛毛，哦，小毛已经在这里等啦。小毛，妈妈，哦，饿了，马上。娘奶喂饭啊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说不放狗在家就没有人拆家，看来我的想法是非常幼稚的。好了，那今天不让吃饭了啊？有没有你的饭？那里面有没有你的饭？妍妍有没有拆家？妍妍有没有分拆家？你们先吃饭，然后妈妈去扫地啊。去了。这个小狗，两个屁股三个头，猫满为患。家拆完了还要奖励他们吃饭。你又来告谁的状？你最会告状了。好了，妈妈去铲屎了。不对，差一点暴露了我真实的内心。阿姨去铲屎了。等会儿再来。这里还是有一点漏水。嘿，帮妈妈扫地吗？小娘。乐，你在干嘛？乐乐，抓苍蝇。这个纱窗是钢纱的，旁边有铜锁，弄不开的。小毛，你不去帮舅舅一下？
啾啾是个傻子。好了，两个爪子都卡住，我去把它解放下来。乐乐来了啦！我还以为你被卡住了，刚想去帮你解开。收拾完猫砂盆和阳台，天都黑了。然后来收拾我这一大堆乱七八糟的行李。刚打开柜子，里面就躲了一只猫。来了，关妹妹出去。阿姨要收拾柜子了，快点快点！来了，走。你知道奶奶接下来干什么？知道啊。你帮我干活吗？不干啊？干不干？干啊！你是越帮越忙的，你属于对吧？你就好好卖萌好了，奶奶不用你干活啊，就在这里等着，好不好？马上干起活来，你才应该叫个5·1，爱劳动，对不对？那个叫劳动的已经睡着了。今天坐车应该是很累了，这个家伙睡得不省人事。这是什么鬼？睡了。奶奶不在家的时候，你想奶奶了没有？想了没有？什么？生气吗？好啦，来说个妈妈。甜甜姐说天天都要给你说。不想说吗？要抱啊？哦，抱。抱了。哪来了？抱了。好点，是不是好点？真乖，猫真乖。咦，不是我要我抱的吗？自己来了。口嫌体正直，说的就是这样的了。肯定是在装睡，是不是？想妈妈了，我想妈妈了。好豪放啊，这个姿势。走过路过别错过，摸一下2块，摸一下2块，怎么感觉有点贵呢？有点鼓起勇气挑战自己一下。小芒，你要在这上面睡吗？小芒，妈妈，你上床跟奶奶睡好不好？去嘛，去床上跟奶奶睡嘛。我的小猫咪，那你就在这里睡了啊，晚安。该睡觉了啊，你们还在打架。乐乐来了啦，乐啊！1，这嘴毛你吞进去嘛，真的不让人伤心。来1来，我来看看这嘴，坐好，你坐好。我看一下嘴里面有没有毛。那坨毛呢？刚才那坨毛呢？你吞掉了吗 ？Yes。太傻了，这个狗。又打了是吧？睡觉啦。乐乐不要理他，乐啊。打得咣咣响，你还是要惹他？有没有脸了？下去！这个狗开始疯了，我们不要管它了。今天累了一天，实在是有一点透支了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你去小房间，你再闹你就去小房间了啊！你自己睡，听到了没有？5·1，哥哥不知道你是想跟他玩呀，他会吓到的，你知道吗？你是狗啊？
睡了睡了。脑袋呢？哎呦哎呦哎呦！睡觉觉了。今天又是小宝打烊。爪爪开花。哎呦哎呦哎呦！5个猫了，5个猫了。哎呦，不要凑这么近了，拍不到你啊，宝宝。哎呦哎呦！哎呦哎呦！我还以为你要睡在那个键盘那里一晚上呢。妈妈，下巴要洗了啊！这个下巴太脏了。元宝宝，元宝又来了，熟悉的一幕又出现了。上一个视频才拍完你发嗲的样子。哦，小云。哎呦，困懵了，困懵了。还有没有谁要来？没有的话就睡觉觉啦。哎呦，阿毛一个哈欠一个哈欠，接着打，是不是啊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小小，今天怎么不过来妈妈旁边睡了？待会儿可能睡着了，他会过来的。你们母女俩能不能往里去一点儿？会摔下去的。